下面给大家演示一下反手位比较长的下旋球应对弹击。弹击和前面所讲的刮、拱、抹有一个最大的明显的区别在于哪儿？第一，速度快，力量大；第二，弹击过去的球是带下旋的，刮、裹、抹基本上都是不转，这是最大的区别啊。时间是最高点前期是全身的力量，弹击球的中部手腕小臂全身发力，进攻性很强，根据球的长短要调整自己的前后步，总之来讲要进攻，只有进攻才是最好的防守。这种球可以说基本上弹过去就可以得分了。全台的弹，中路斜线直线，只要瞄准击球部位，有一点需要注意的就是弹击起来的话，你像推鸟一样要把大拇哥翘起来，只用食指和中指夹住拍子，使拍面垂直，击球的中部就可以了，使出全身的力量。好，最主要的要注意两个方面，一个是击球部位要打球的中部，一个你的拍面一定要和球台水平的球台成垂直角度，力量呢一定要敢于往前，大力往前。我把这种弹击叫爆弹，你知道，如果正好位置合适，不用你调节脚底的话，这边爆弹是非常有力量的，基本上就可以弹上就得分了，因为它恰恰的是弹过去下旋。稍带下旋，对方就很难受了，而且速度快，力量大。